凤凰每周快讯由中国国际航空公司、您健康的选择大田豆饼联合赞助播出。大家好，欢迎收看凤凰每周快讯，让我们一起来关注一下头条新闻。联合国人权理事会11号宣布，任命由三位独立专家成立的国际调查委员会，对加沙冲突爆发以来，发生违法国际法和国际人权法的行为展开调查。另一方面，东亚合作系列外长会议日前落幕，美国国务卿克里表示，对会议的成果感到满意。而对于中国外长王毅在会议期间指出的一些国家意图渲染紧张气氛，美国国务院11号声称，引起南海地区紧张局势的不是美国，而是中国。更多的新闻内容，请继续留意晚上播出的凤凰每周新闻。在国航享云，地球公转，我的节奏自转。享受云端，自在国航。我这个人呢，非常注重生活品质，热爱户外运动。工作之余，我喜欢跑跑步，呼吸新鲜空气，听听小鸟叫。我觉得跟大自然接触是件特美妙的事儿。当然，除了健身之外呢，我也非常注重饮食，每天一杯大田豆浆，补充营养。大田豆浆是我生活质量的保障。欢迎回来，让我们继续关注全美各大主流媒体的新闻消息。美国著名演员罗宾·威廉斯昨日在加州公寓去世，享年63岁。警方初步推断其死因为窒息，并指出可能属于自杀事件，但确实原因仍有待调查。罗宾·威廉斯生前赢得了奥斯卡奖、金球奖、美国演员工会奖、格莱美奖等殊荣，他的即兴演出模式数十年来撼动了流行文化，带给了观众无限的欢乐。但这位喜剧泰斗近年来苦于重度忧郁症。据报道，罗宾·威廉斯过去有酗酒的恶习，上个月进入明尼苏达州一家康复中心接受治疗。他的家人对他突然的离开感到十分悲痛，并希望外界可以尊重家人的隐私。政治方面消息，美国国务卿克里在新闻发布会上表示，美国军方将不会重返伊拉克，尽管该国的伊斯兰国武装分子的大规模袭击引发了危机。除此之外，美国国务卿克里还呼吁伊拉克新任的总理海德尔应该要尽快重组所有基本民族和宗教团体的代表政府。除此之外，克里还表示，美方与澳方在对叙利亚、伊拉克以及其他国家参加圣战的分子感到忧虑，美澳将在本月的联合国会议上将这一个问题提上议事历程。健康方面消息，夏日气候酷热，许多人整天躲在冷气房里，久而久之容易觉得疲惫不堪、精神不振、肌肉或是关节酸痛，日久容易造成慢性疾病甚至癌症。世界卫生组织对此建议民众每天至少摄取五种蔬果，以增进抵抗力。英国医学杂志研究显示，多吃蔬果的人最高可将各种导致死亡的风险降低至25%。研究人员指出，每日五蔬果是一个门槛，低于这个数量则达不到健康的效果，而高于这个数量也不会让效果变得更好。该研究显示，每日五蔬果的标准配置是77克的蔬菜和88克的水果。好了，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哎，我跟你说，我最近装了 iCalk BB 家庭电话，只要4.99元，中美双向直播，美国打中国，中国打美国，都没有长途费。我都用 iCalk BB 10年了。那你知道吗？ iCalk BB 最近还推出了手机 app， 下载这个 app 打长途都免费呢。iCalk BB 还有中文电视服务，这个还真不知道。推荐朋友还送礼品呢。iCalk BB 电话加手机 app 加中文电视，每月4.99元起。以8774825522。
在您想买 Prius 的时刻，请先考虑这些事项：市区等效油耗每加仑95里，福特 C-MAX Energy 的行驶总距离更远，马力比 Prius Plug-in 更强劲，还有您想要的先进科技。福特 C-MAX Energy 的优点这么多，请您慎重考虑。享受 C-MAX Energy 的优惠价格，请今天就光临邻近的南加州福特汽车经销商。欢迎回来，接下来一起来关心全美各大平面媒体的新闻消息。南加州巴沙迪纳市210号高速公路昨天发生一起交通事故，一辆大货车和轻型货车以及一辆轿车相撞，导致车祸路段被封锁数小时，所幸三名驾驶人仅受轻伤，已送往医院接受治疗。巴士消防部门发言人沙利表示，车祸意外发生于昨日下午2:30，在巴沙迪纳市210号高速公路进 Rosmi Boulevard 出口处，由于一辆轻型货车不安全的变道而撞向一辆大货车，导致该大货车所装置的50加仑柴油全部倾泻在道路上，警方随即封锁公路，交通一度严重阻塞。另一方面，日前美国总统奥巴马下令发动空袭，协助伊拉克打击逊尼派圣战组织伊斯兰国。此举不仅引发共和党的挞伐，前国务卿希拉蕊在接受访问时也公开批评奥巴马的外交政策。希拉蕊指出，奥巴马在对抗叙利亚总统阿塞德采取的观望态度，以至于未能协助叙利亚反抗军建立可靠的战斗力量，让伊斯兰国这样的圣战组织有机可乘。除此之外，共和党人也批评奥巴马未能在叙利亚、伊拉克、乌克兰等冲突地区建立美国的领导地位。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来到周二的聚君华尔街。我们可以看到今天三大指数呢全线的飘红，当然道琼指数的下跌的点数以及纳斯达克呢和道琼指数三大指数的下跌的幅度呢是非常的小。那么为什么下跌呢？很多朋友找原因，那么我就想给大家看一个今天的数据哈，来看图一。图一是这个美国的 job opening 这个数字，这个数字呢就是说新的工作机会。那么这个数字其实在所有的经济报表当中呢并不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数据，但是这个数据显示出一个非常强劲的一个美国工作就业的一个前景哈。我们可以看到自2011年以来，今年这个月的工作的机会是最高的，所以引发了市场有一种恐慌的心理。同时我们也可以看到在欧洲地区呢依然对于俄罗斯进军乌克兰地区呢可能会有一些担忧啊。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今天三大指数下跌了啊，但是这个三大指数的一定的程度的一个下跌呢，对于我个人觉得呢是应该的。因为我们来看一下图二哈，图二就是我们可以看到纳斯达克指数哈，在这个应该说这一张图呢是标普指数，标普指数呢在这个今天的走势来看的话这昨天我们讲到哈压力来了这一句话，那么今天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标普呢在这个前期的一个趋势线压力呢无法突破以后呢转头向下啊，所以我们依然可能会探视近期的一个低点。来看图三，图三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纳斯达克指数呢依然是就是总体来看的话还是处于一个比较敏感的压力区，和标普一样，所以我们近期呢认为下跌的调整是依然可能。今天我要讲的话题呢就是我今天增持了应该加仓了一只股票，这个什么股票呢？正如我们标题讲的是 New Mountain Mining， 股票代号是 NEM。 那么很多朋友说哎，这个公司为什么你那么看好还要不断的买入呢？这是什么样的公司？这是一只黄金掘矿的掘金的一个股票，那么也可以说是一个龙头哈。那么前期也和一个大的这个黄金公司合并啊，那么这个谈判呢正在继续，十二段十二续。那么如果这两家公司合并的话，我认为呢有非常的利好。那么来看一下图四，图四呢我们可以看到整个的全年的涨幅最大的呢应该是前四名，第四名呢应该是 Gold Mining。就是黄金类板块，那么这个板块呢涨势呢非常的不错，所以我觉得投资朋友呢可以继续的关注哈。所以那么我们来看这个图五
啊 ，Newmont Mining 这个走势呢，我个人觉得呢，非常非常的不错。大家可以看图五的话是这个 GDX 的一个走势。什么是 GDX？ 它是黄金类板块的 ETF。那么它的走势呢，从一定程度上呢，非常的不错。那么再看最后一张图，就是 Newmont Mining 的走势。我来告诉大家几个我喜欢它的理由。第一呢，这个 Newmont Mining 呢，其实股价呢已经出现了一个突破的走势。大家可以看到我画的一个我们可以说这个图呢有点不是很标准的头肩底向上突破啊，第一点。第二点呢，这个 Relative Strength 就是 RSI 这个指标呢出现了一个怎么样突破的一个接近70。如果这个 momentum 能够继续上去的话，那么我觉得我非常喜欢一些 RS 指标能够超过70、80、90这种指标虽然很多投资朋友说，哎 ，Warren， 我在这个书籍当中看哈，如果 RSI 指标越是高，超过70，那是超买了，那么股价要下跌。我个人并不认为，我个人认为，如果说一个强势的公司或者强势的股票、强势的指数，这个 RSI 指标应该超过70。当然，这个调整永远会随时都会出现，但是这个 RSI 指标超过70，代表它这个股票呢，它有非常强劲的一个上涨动能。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还有一个指标呢，我非常喜欢，就是 DMI 和 ADX 指数。那个这个指标呢，我认为是一个强势动能的一个指标。如果大家还记得前期这个那整个的我在分析这个指数当中呢，也跟大家谈到如果说这个指数出现一个强势动能哈，那么无论是上涨还是下跌，那么我们可能要顺势而为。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Newmont Mining 就是我们最下面的一个 Industry 的这个指标呢，来出现了一个非常强的一个抬头的向上的一个局势。那么这个局势呢，显示这个股价呢还会有继续非常飙升的一个动能。那么我结合到基本面这个公司 Newmont Mining 其实是赚黄金掘矿股当中的龙头。第二，它和一家非常大的这个黄金类板块的一个个股呢，在谈判一个并购，这是已经是公开的信息。那么我认为，是不是这种谈判已经接近一个达成一种协议呢？那么我觉得这种概率是非常大。第三，它从技术指标，无论是 RSI、DMI、ADX 这些指标，都出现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上升的一个 momentum 的一个 uptrend 的一个走势，所以我认为呢非常好。那么有些朋友这一期呢，在这个周六和周日的讲座当中呢，对我的 option trading 非常有兴趣，但是我个人呢，今天有些朋友问我这个比如说 Apple 的位置我个人觉得好像很多朋友把这个 option 呢作为一个太短线的话，我个人觉得不是特别适合，因为option trading 并不是说如果你选择这种像 Apple 这类股票的话上周和这一周如果波动不是很大的话，那我相信呢这个 option trading 呢很难赚到钱，因为毕竟有交易费，有差价。好，那我觉得大家一定要把握住这种有非常强势上涨动能的股票，我觉得是一个这才是 option trading 的一个真正赚钱的一个地方。那么明天开始呢，我到一直到下周四呢，我将不会在这个节目里，但是我非常想念大家，也希望大家想念我。同时呢，我们下周四呢将会重新开始。那么VIP 的朋友可以照旧和我继续沟通。那么祝大家呢有一个愉快的周末有愉快的周二的晚上那么我们下周四同一时间再见了，谢谢。以上就是今天凤凰每周快讯的全部内容，详细的新闻内容请继续收看晚上播出的凤凰每周新闻。如果你想关注更多的每周新闻，欢迎加入我们的微信公众平台 PSTVUS 进行订阅。我是于正怡，感谢您的收看。